那第二个方面，肝气郁滞的4大警报信号，赶紧对号入座。那第一个就是头部的警报，头晕目眩啊，好像带了一个紧箍咒啊，太阳穴两边也会突然之间的跳痛啊。第二个就是消化警报吃什么都没有胃口啊，吃完饭之后还腹胀，还有可能会肚子痛。那第三个就是睡眠警报，越累越睡不着，形成焦虑、失眠、更焦虑的恶性循环。第四个就是女性专属的警报，就是月经不调、痛经、乳房胀痛，这很有可能就是肝郁结影响了激素水平的一个信号。